是你逼死他的。我恨你一辈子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原。尽管前途渺茫，但是只要还有一丝希望，他都会毫不犹豫地去争取。虽然他们不能相见，但凭借着当年的那枝簪花，他首次大胆地表白：“你是我萧家的妻子，我会永远守护你。”这句话充分展现了他对姜慈深深的感情。然而，姜慈并不是那种甘愿束手就擒的人。她找到好姐妹帮忙策划逃婚，可是在逃亡过程中发生了意外，为了保护即将入宫的师傅，姜慈只好选择返回。然而，就在这个时候，他目睹了师傅满身鲜血倒在地上的惨状。此刻的魏昭，就算跳进黄河，也难以洗清罪名，误解使得他们原本脆弱的关系雪上加霜。实际上，这一切都是裴母精心策划的阴谋。当初裴衍为了姜慈而解除婚约时，裴母就已经动了杀机。在太子举办的宫廷宴会上，他安排人下了毒酒，但魏昭却从侍女的惊恐表情中察觉到了异样，于是他借着簪花的名义偷偷替换了他的酒，从而使姜慈得以幸免于难。每当涉及到姜慈的话题，魏昭都会变得无比细心。他得知宫中的嬷嬷要教授姜慈礼仪，担忧他受欺侮，于是找了个为皇上办事的借口，成功地吓跑了那位嬷嬷。此外，他还特意给姜慈带来了他最爱吃的糕点。当他试图偷取令牌出宫时，他更是百般呵护，告诉他有他在身边，根本不需要令牌，直接带着他光明正大地离开。只要能让他感到舒适，哪怕只有一晚上，也是值得的。事实上，魏昭也有着自己的小算盘。他还没有机会将亲手制作的小泥猫送给姜慈，于是他借助摊主的手，将这份爱情的信物送给了他。不得不说，这样既耗费时间又花费金钱的讨好妻子的方法实在是太过纯真。然而，命运总是捉弄人，他们再次陷入了三角恋的困境。魏昭每句话都在嘲讽裴衍，可见情敌之间并无好感可言，只是姜慈也没有闲着，他的话语如同利剑直击人心。命运的安排自有它的道理，顺应潮流未必不是好事，只怕得到后又失去，因为爱情而产生怨恨和困惑。在流水迢迢最新的剧情中，姜慈被赐婚给裴衍且定下婚期，姜慈向皇帝谢彻提出反对意见，却被驳了回来。魏昭暗中查到姐姐魏玉之死另有隐情，荣玉蝶也将藏在心里多年的秘密告诉了魏昭。原来魏玉竟是他埋在宫中的线人。荣玉蝶的目的被魏昭一秒拆穿，他想联合魏昭一起对付谢彻，将他从皇位上拉下来，然后扶自己的儿子上位。本来对于荣玉蝶的提议，魏昭是拒绝的。但是乔燕被荣玉蝶的人掳走之后，听信了荣国夫人的鬼话，选择跟他合作对付谢彻，为齐王报仇，顺便拆了姜慈与裴衍的婚事。魏昭追到建鼎侯府，亲耳听到荣玉蝶与乔燕的计划，他也一心记挂姜慈，于是默许了荣玉蝶让他袖手旁观的提议。后续的剧情中，乔燕趁着姜慈大婚那日，跟着侯府的婢女队混入宫中。姜慈本来要逃出宫，中途无意看见师傅，于是又折返回去，嫁到了侯府，跟裴衍说了这事儿。后来乔燕入宫行刺现场被杀，姜慈得知了前因后果，将所有的错都归咎于魏昭身上，两人好不容易修复的感情又一次有了裂痕。姜慈更是放狠话，说恨魏昭一辈子。师傅已死，爱情已死。无牵无挂的姜慈开始了不动声息的复仇大业，他悄悄地在谢彻的食物里下了毒，皇帝当场中毒，倒地不醒，而姜慈也被抓进了大牢，由魏昭审讯。至此，这个结果的最大受益人出现了，他不费一兵一卒撂倒皇帝，就算行刺失败，还有乔燕和魏昭背锅，荣玉蝶躲在幕后，暗中操纵着这一切，享受着掌控带来的快感。在荣玉蝶眼中，万物皆可利用。姜慈的作用原本只是为了引出乔燕，但是没想到儿子裴衍竟为了他忤逆自己，
于是荣玉蝶重新调整策略，把姜慈和裴衍的婚礼也纳入了计划中。在荣玉蝶看来，乔燕入宫行刺谢彻，如果成了，自然最好；如果不成，也有人背锅。一旦乔燕死了，那么裴衍与姜慈就再无可能。当然，袖手旁观，同意乔燕去冒险的魏昭也将列入姜慈的仇人名单。乔燕一死，姜慈必然同时与魏昭和裴衍决裂，那么为了给师父报仇，他会孤身犯险，无论结果如何，对荣玉蝶而言都是好的。如果姜慈失败，那么死了姜慈就断了裴衍的念头，他的心思会回归到母亲身上。如果姜慈成功，就可以号令长风卫，一举夺权。这一套连环计，荣玉蝶算得精且准。从抓住乔燕的那一刻起，他就设计了一系列的圈套，用魏妃将魏昭诓入局中，再假装答应儿子婚事，在大婚之日搞事情，只为实现他自己的雄图霸业。荣玉蝶不是一个合格的母亲，却能做一名合格的政治家。几个年轻人都被他玩于股掌之间，偏偏还拿不到他的把柄。等到他们幡然醒悟时，荣玉蝶计划已成，再追究也为时已晚。只是荣玉蝶千算万算，还是小看了姜慈。他能设局，小慈亦能破局，置之死地而后生，当年齐王旧案的真相才能彻底大白于天下。荣玉蝶赢得了一时，赢不了一世。为了生存，从斗兽场的血战中逃脱的魏昭，他步步为营，小心翼翼，从一名佞臣、皇帝的宠臣，到成为光明指挥使，在大梁潜伏了10几年。他这么做，只是为了查明真相，渴望还给月落一个安宁的日子。这样一个几乎完美的人物，怎能说他不懂药理呢？实际上，从以下3个细节就能看出魏昭精通药理。第一次是在与姜慈的石花比赛中，若姜慈胜出，便可提出一个要求。在比赛中，姜慈和魏昭都蒙着眼睛，如果一个对药理一无所知的人，在这样的比赛中，怎么可能猜对所有花朵呢？第二次是在月落面临危机时，鲈鱼为了自己的利益，企图造反称王。他知道，只有攻下月落，才有翻盘的机会。因此，鲈鱼使用了卑劣的手段，给月落百姓下痢疾。面对这场灾难，姜慈作为医者，主动投身救治月落百姓。在日夜操劳中，姜慈终于累倒了。魏昭为了照顾姜慈，担心他会因此丧命，看到桌上的药方，便主动熬药。从这里就可以看出，魏昭对药理是有一定了解的。一个对药物一窍不通的人，又怎么会懂得如何使用秤砣呢？第3次，姜慈为了挣脱魏昭，他不得不采取极端措施，给魏昭偷偷下了迷药。看着魏昭逐渐失去意识，姜慈的泪水不由自主地滑落，他的心中充满了不舍与愧疚。他知道这一别可能就是永不再见，但为了师父和自由，他只能选择离开。当魏昭从沉睡中苏醒，他的头脑虽然还带着一丝迷蒙，但心中的焦急却让他立刻清醒。他顾不得身体的虚弱，急忙回到他们共同居住的地方，希望能找到姜慈的踪迹。推开门，他发现平叔倒在地上，魏昭没有片刻犹豫，立即跪在平叔身旁，伸出手指轻轻按在平叔的脉搏。一个对药理一无所知的人，绝不可能如此熟练地摸脉。魏昭的这一举动，无疑暴露了他对药理的了解。一个对药理如此精通的人，为何会中迷药？姜慈又为何给魏昭下迷药？在裴衍要求姜慈和自己离开，而姜慈却对裴衍说：“我和侯爷缘分早就尽了，不用再苦苦执着。早在月落大典那日，我就已经做了决定，是好是坏，举手无悔。侯爷请回吧。”其实，在裴衍与魏昭之间，姜慈的心倾向于了魏昭。得知自己被姜慈选中，魏昭的戒备逐渐消融，他的心墙慢慢倒塌。魏昭终究是心软了，他做出了让步，允许姜慈与他的师父相见。后来，为了从魏昭身边逃离，
姜慈主动与他谈起自己在姜家村的往昔岁月，以及他对未来的憧憬和向往。随着姜慈的话语缓缓流淌，魏昭逐渐感受到他们之间的情感变得更加深厚，魏昭的心也随之软化。在这温馨的氛围中，姜慈主动递给了魏昭他最喜爱的果子。毫无防备的魏昭深信姜慈不会对他下毒，便接过了果子，品尝了这份心意。然而，出乎意料的是，这枚果子最终让他陷入了昏迷。魏昭之所以会中迷药，主要是因为他对姜慈的深信不疑，以及对感情的盲目信任。他爱慕姜慈，认为应当听从他的每一句话。感情的力量足以让人丧失理智，甚至迷失自我。魏昭的遭遇正是如此。